Bingo 的乔，我是包婆，我是文。今天我们来到了中银座商店街，要来试试看中银座的见证堂咖啡杂货店。这家见证堂啊，是我们的朋友 Miho 推荐具有冲绳风味的咖啡店。这家呢，位于二楼，可以看到非常漂亮的中银座商店街的街景。今天有卖很多可爱的特色小商品，像这个纸做的玩具，然后还有楼上有金瓶糖，包装可爱哦。那店原本是以卖杂货为主，但老板后来卖咖啡之后，发现咖啡越来越红，所以现在杂货跟咖啡就一起卖哦。所有的料就是红豆加白玉，全部都加到这里面。试试看吧，也有好吃哦。蚂蚁煮的应该会超喜欢。以上就是今天介绍可以看到中银座商店街风情的咖啡店见证堂。我是文，我是王博，大家下次见，拜拜。